喜爱桌球、热爱桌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欢迎大家在2015年的第一天，随着博斯运动网以及华视 HD 台的镜头，我们来到高雄巨蛋来观看呢2015台湾桌球名人赛。我是徐湛元，在我身旁我们请到的球评是张彦书教练。球评你好。湛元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接下来的比赛呢，就是要由上一次的冠军，也是在这一届的比赛当中呢世界排名最高的选手，日本选手水谷隼，现阶段他在国际排名世界排名是第五名的选手，要对上的呢则是中国选手侯英超。在高雄巨蛋呢，在现场哇，很多南部地区的乡亲朋友也都是进场来看球了，这是都是免费进场的。从今天1月1号开始，一直到1月4号礼拜天，从下午的1点钟啊，每一天都是下午1点钟开始，都有进行精彩的赛事，所以欢迎观众朋友呢可以进场来看球。同时呢，没有办法到现场的话，就锁定博斯运动网以及华视 HD 台为大家做的现场直播喽。哇，那这场比赛，当然水谷隼，他其实还蛮年轻的，才26岁啊，在世界排名已经到达了第五名了，也是天才型的选手。5岁开始练习桌球，而且呢，他原本惯用手是右手，还硬改成左手，变成右投左打。这选手真的是天才型的球员呢。15岁就入选了日本国家队，当时是打破了日本啊国家队男子最年轻的国手记录啊。虽然这个记录后来是15岁这个记录被丹羽孝希打破了，不过他17岁就已经是日本体育奖的最佳运动员得主了。是，他是应该算说日本从乒乓球开始以来的天才桌球员。哇，而且呢，真的虽然是天才型的，而且成名很早哈、少年就得志了，但是呢，他并没有以此自满哦，真的是非常非常优异的一位桌球运动员。拿过2面世锦赛的奖牌，6次日本锦标赛的金牌，还有一次是5连霸，哇！不过他就是这个奥运呐、奥运还没有一个很好的成绩。2012年，2年前的伦敦奥运会，应该说3年前呢，他在16强就止步了。不过他真的还是很年轻哦。对，他因为从小就日本协会就是重点培养，然后他主要是他的感觉跟他的天分，真的让他在乒乓球这个事业上成绩很突出。中国选手侯英超在今天已经是出赛第2场了，他在下午的1点钟啊对上啊香港代表选手江天一，算是激烈厮杀，苦战到第7局哦，因为是这个7局4胜制，第7局侯英超呢才获胜，那其中还有1局打到了丢死啊，所以不过他将那个洪英超33岁啊，中国第一削球手。好，今麦比赛开始。哦，有趣的是，洪英超今天的两场比赛都遇到左手的选手。嗯，我们看看这两位左手的选手跟洪英超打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哎。面对啊削球选手，如果今天从下午就锁定我们频道收看台湾桌球名人赛啊转播的球迷观众，听球评张彦书教练讲，应该也已经非常熟悉了。面对削球选手，就是要有耐心，耐心非常重要。同时这场比赛我们也来可以来看一下水谷隼，哇，他到底是有多厉害，哇！不过他也是在今天呢，1月1号才抵达台湾呢。其实桌球你一直杀，其实像刚刚水谷隼就突然放慢了这个球，他就把旋转看得比较清楚，以后他再出手。其实有时候运动员的敏感，那个对球旋转的敏感度也是有点天分的，要看老天爷赏不赏这口饭吃，也是有点天分的。
好球哦，英超转手为攻。好啊，这边让雪谷隼呢，算是受迫性失误了，被那个球给压住。现在侯英超是5-3的领先，欢迎雪谷隼发球，3-5落后。那侯英超是刚退役不久这样子哈，今年33岁。削球派的高手，中国第一削球手，按旋转，这就是那个跟朱世赫那个长颗粒不同性质的差别在这里。好球，好球哦，在攻击上还是很积极。虽然说侯英超是今天出战第二场的赛事了哈，但对于这个球场这个环境啊，比赛场地呢也比较熟悉的一些，比较熟悉的一些，嗯、对，球打起来也比较熟了一点。对，目前是7-5，侯英超领先。7-5。侯英超领先雪谷隼，哇哦，雪谷隼的这一板7-7。水谷隼在拉还是以正手位突破，好球，转了。这是因为那个削过来的球的剧烈旋转，对，剧烈旋转非常下旋，哦，导致水谷隼这一板过去没过网。来回好几板。其实日本选手在对付削球选手，其实比一般国家来得好，因为他们日本选手本身国家里头削球选手就很多，就比较多。对哦，所以他们训练的选手里头削球也蛮多的，所以他们对这个还是比较适应一点。嗯哼，所以在欧洲那边就比较少了哈。台湾也一样啊，台湾削球选手就少了一点，所以台湾基本上台湾选手在跟对战一些削球的时候比较吃力一点。好球！哇，角度打得非常的开。他都是先拉一个中路，然后再两边再拉开。嗯。在中路。对，然后再两边拉开。啊，再打一个斜线。局末点已经浮现出来了，水谷隼10-8，两个局末点的机会，哦，顺利的就拿下了第一局，11-8，由水谷隼呢拿下了胜利。我们先休息一下，再来看第二局的赛事。
水谷隼上一届的冠军，本届来寻求啊卫冕，在本届赛会第一次的亮相，面对中国第一削球高手侯英超，第一局的比赛水谷隼11-8拿下了胜利，现在进行第二局。双方啊正手拍啊对抽，侯英超取得2-0的领先。水谷隼这个发球的时候球抛得很高哦，对，这发球高的时候有时候这是一个习惯性，习惯性，对，习惯性，然后有时候你抛高的时候有时候对手他也会视线会跟你随着你的那个抛物线也会跟着高起来，下来旋转的时候有时候会产生一些那个误差哦。因为你抛得很高的话，除了视线甚至身体重心也搞不好会移动，会移动，嗯，对，早期的老选手基本上抛高发球很多，嗯，但现在比较少，现在年轻选手抛高发球比较少一点，嗯。不过桌球规则上面其实也有规定啦，至少要第一个它是规定要手掌要摊开，摊开，然后16公分，对。对，那你不能那个像变魔术有没有？手掌没摊开哈、哦，这个抓住那个球，然后突然之间球出现这样。古时候是这样了、哦，古时候是这样，古时候是这样，古时候的那个规则是没有这样，而且古时候的球板也是两边两个同样颜色没有关系。啊哈哈，对。球评张彦书教练讲，古时候应该不是清朝的时候吧，没有，就是比较早期的时候，早期一点、啊、哦。早期哇，这个削不过去啊！水谷隼5-2领先。水谷隼对他的旋转适应能力挺强的。嗯。但发球这个抛高是有规定，至少要16公分。对，这是规则。嗯，规则，你不能离开1公分就打，这样不行。至少要高度要16公分。那国际裁判其实他会很专注的在看你的发球的。手摊开啦，或者是说那个高度啦，嗯、或者是遮挡的程度到哪里？嗯哼。但高度上限没有上限，没有，你要抛到2公尺也可以，没关系，都没关系。但落下来你要得打得到，对。因为桌球它还有一个发球规则，就是无遮挡、无遮挡发球、嗯，就是你以前。早期的时候是有遮挡，你手可以有隐蔽性，但现在你就是必须无遮挡的，你就比较没有那么隐蔽性了。但高度它是只有规定下限哦，就至少要16公分，对对对，上限没有规定。但是是看个人选手的那种习惯性啊，像水谷他就习惯性这样子抛，嗯，对，有的就比较低抛啦。而且发球规定也是必须要那个球到最高点落下之后才可以打，你不能在抛的时候上升途中就打、哦、你也这样子也没办法发到球哦。边抛起来然后跳起来发，跳起来打，这样也不行也不行、嗯、好啊。哇，水谷隼呢这一局现在9-4，侯英超啊尝试想要反击，但出界，局末点又浮现了，10-4，6个局末点机会。哦，这一板侯英超啊，抢回1分。哇！这个球没有过去，所以水谷隼在这第二局的比赛是11-5拿了下来。水谷隼呢连拿两局，我们先休息一下，再来看第三局的赛事。
现在比赛进入到的是第三局了，画面上看到的是中国选手侯英超，但是虚岁哦，就2015年才26岁的水谷隼，哇，刚刚真的是很高技巧性的，那个球弹起来非常近身的，他还是能够反击回去，对，反应很快，嗯，水谷隼世界排名第5。转哇！对，这颗球就是削球的威力在这里，然后突然球急速下坠了。侯英超这个球切不起来，没有过网。好球！哇，这一板下去，角度越打越低，3-1，水谷隼领先2分。水谷隼的战术就是第一板先往中路开，然后过来以后有机会就往他正手，就往侯英超的正手给他，他不要让他用他的反手的颗粒去做变化。他只要一拉起来给侯英超正手，让他去反拉都没有关系，他都有所准备，都防了回去。反而他往他的反手颗粒削过来，他反而旋转看得比较不清楚。水谷隼在23岁就完成终身大事，结婚了哈、哦。那2014年去年呢，又变成多了一个小朋友了，就是太太生小孩了。哦、其实算是很年轻的哈、哦，就年纪很轻，当爸爸。对啊，就算五子登科这样，有妻子有儿子这样。那有房子了哈，有车子，都有。嗯，说水谷隼呢，如果第一次看到他的观众朋友会觉得，哇，这个也不是很高大，瘦瘦小小的感觉。但这就是为什么桌球啊、乒乓球其实蛮适合东方人发展，他又是亚奥运的正式项目。对，哦。跟水谷隼真的打起来不是那种很暴力型的，对，他打球让人家就是一股很放心的感觉，嗯，也不算中规中矩，但是就是偶尔会来个突击，但不过他就是技术上面水平上很平均，嗯哼哼哼。好，内重发。哇哦！那在水谷隼他们这个分组啊，总共有4个分组，每一组3位选手。水谷隼，然后侯英超嘛，还有江天一。那第一场比赛，侯英超是4-3，哈、哦，打到第7局，侯英超才获胜。那3位选手取2位进入到8强。水谷隼都尽量把球拉转，拉得不冲，让侯英超使不上力。嗯哼，然后要反拉也不好反拉，只能兜球，把球兜过来，然后兜过来以后，水谷隼就有机会可以发力往他正手给。嗯，兜过来还是球几乎没什么威力，没什么威力，对，因为那个球不好反拉，你没有办法出力量来。哇！尝试的攻击，但还是出界外，10-5，
这个第三局水谷隼的局末点又浮现出来了。好，先水谷隼打球很稳定，嗯，刚刚是五个局末点的机会，侯英超先保住一个。这个反手拍飞板出界外，10-7，保住了两个局末点。好，出台出球台，保住三个局末点，10-8。那分数两个人加起来是6。或6的倍数的话，就可以擦汗。水谷隼就把自己擦汗的毛巾也擦擦桌子，休息一下，拖延一下时间。其实打削球挺累的。你是球评是说面对削球型的球员？对对对，哦，面对削球型球员挺累的。哦，洪超这个机会球掌握住啊！哇，10-5，他连追4分呢，保住4个局末点，变10-9，9-10，连续换了2个反手发球。啊，结果侯英超还是功亏一篑啊，没有办法把这一局带进 deuce。第三局水谷隼也顺利拿下来，11-9，水谷隼3-0的领先了。先休息一下，再回到现场。今天有2个人没打，对，今天有2个人没出赛。今天对，对不对？对，然后明天就换赛夫休息。哦，对，明天赛夫侯英超休息。画面上看到的日本选手水谷隼在本届的赛会，哇，第一场的比赛现在已经是听牌的局势了，3-0的领先了，11-8、11-5、11-9，依旧是在本届赛会夺冠的大热门。2015台湾桌球名人赛冠军可以独得哈，$40,000，120万台币。看看这局马林教练有没有什么战略的指示呢？嗯，马林教练哈，他说：“让我来会会这小子好了。”马林哇，在今年台湾桌球名人赛1月4号的最后一天的赛事，也会跟蒋鹏龙来进行经典表演赛。这也是个经典，嗯，经典。两位直拍的经典，嗯哼。马林虽然已经是不当选手了，不过他这个2008年北京奥运金牌，然后世界杯4金，好吧？对，这他们的底子，让他们再守守手，也是很厉害。嗯，是整个世界桌球史上男子单打最多金的选手。哦，这边削球靠那个手劲儿啊！
水谷在打削球很聪明，他就是轻轻掉，然后没什么旋转也不大，然后只要把弧线拉得比较低一点，让削球第一不好削，然后第二他也没有那个能力可以反拉的时候，无谓失误就多了，他就比较容易得分。火云超得靠了一些像这种搏杀式的打法，才有办法得到一些分数。所以板想要抢攻，结果没过，水谷隼6-4领先。打球！哇，这几板的来回，双方都展现了很高的技巧。对战削球，只要把它旋转给破了，其实就比较好理解，比较好容易去对战。连续两次失误，哇！这个球，现在水谷隼真的是赛末点都浮现了，六个赛末点的机会，哇！这一板下去，直接打人呐、啊！水谷隼用球拍护住要害，好，比赛结束。水谷隼11-5拿下了这第四局，同时呢，在7局4胜制的比赛，水谷隼是直落4，11-8、11-5、11-9、11-5拿下了比赛的胜利。水谷隼呢，这一次前来卫冕，真是来势汹汹。我们先休息一下，再回到现场。